到哪里了？你要说梦幻溪谷。梦幻溪谷。好，第12路。第12路。OK。扫下沙那个，你们还呀妈妈的，不熟悉的，哎呀，不熟悉的，有因可以呀可以哟，不熟悉的，苏玛哎呀妈妈的，不熟悉的，哎呀，不熟悉的。
记录趣，大家记得要按赞、分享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拜拜。是开启开启小铃铛，拜拜。